旁边就是西红柿，这西红柿好大呀，看比我的手掌都大。这个西红柿它长得像不像心脏？这个西红柿是一个特殊的品种，叫牛心西红柿，长得还真挺像牛心的。看看这边是有三颗还是四颗，三四颗的西红柿，品种都不一样的，这个叫牛心西红柿，看看还是挺像牛心的吧，形状还是挺好的。看这一颗好大呀，把枝丫都压弯了。看看这大西红柿，西红柿太大了，长得又大又多，结果把这个西红柿的枝都压弯了，这么粗的枝都压弯了，西红柿应该也快熟了。这边是小西红柿，大的小的好多个。上面还有一只小虫子，两只。看这向日葵，漂亮的田啊！看这边还有几颗西红柿，昨天晚上好大的风啊，把这西红柿吹得东倒西歪的。看看这西红柿，这边也结了好多个，这边还有小红果，好多个小红果。小红果，一串一串的。小红果，小小的好可爱呀。看这边，这边小红果已经有黄的了，小红果也是有两个品种，有红色的跟黄色的，这两个好像可以吃了。昨天晚上刚下过雨，好浓的味道呀。看看这两个小红果好大呀，很快其他的就也可以吃了，西红柿也有红的了。哇塞，这边好多个小红果呀，昨天的风太大了，把我的小红果都刮歪了。旁边这也是小红果，看这小红果一串一串的，看这一串小红果。